都说喝酒喝得八分醉，爱人爱到七分情，可谁不是喝酒喝得想吐，爱人爱到想哭。我好难过，不仅是因为你和别人好，而是看到别人那么容易就代替了我的位置。对我来说，没有人可以像你，但对你来说，却每个人都可以是我。哲人们常说，忘记一个人，要么需要时间，要么需要新欢，却没有人能告诉我，要多长时间才能忘了你，要什么样的人才能替代你。所以从那以后，我不敢再喜欢谁，我怕爱得太深，又伤了自己，也不敢再被别人喜欢，我怕一个人当真，苦了自己。曾经，我爱过，疯过，执着过，坚持过，可是最后，还是我一个人过。我终于明白，不是我的，当初我就不该要。